三千大千世界。这文字后头说，最后又以一千成中千，乃得大千，如是三度一千成之，故曰三千大千世界。实际呢，只是一个大千世界啊，而不是三千个大千世界啊。三千大千世界具有十亿啊，十亿个单位世界。这个世界就是我们讲的银河系啊，具有啊十亿个银河系。现代天文学家已初步发现宇宙中世界无量，人限制太阳及九大行星称为太阳系，那地球是太阳系当中的一员，绕日运行啊，限制太阳不但自转啊，而也绕银河星云之中心啊，初步现在科学家说的黑洞啊，黑洞是天体啊，绕着黑洞运行，约二万万年绕行一周啊，太阳绕这个银河系绕一圈需要多长的时间？两亿年啊。那么太阳是很银河系星云当中的一颗恒星啊，银河星云约有一千亿个恒星，恒星就是太阳啊。这个大星系里头有多少太阳？有一千亿。宇宙中有无数的星云，星云本身也在运动，是银河也只是宇宙更大天体当中的一员，如是辗转扩大，不可穷尽。当前天文学上的发现已初步证实经云世界无量啊，这被科学家证明了。至于三千大千世界，乃一佛所化之境啊，是一尊佛他的教区，他所教学的范围这么大啊。佛无量，故世界无量。愿闻大义为三千大千世界之一切众生皆成愿求，以其神力神通之力共同计算，皆不能知阿弥陀佛的受量，以及极乐世界的人民受量，以及极乐世界里面的人数。极乐世界到底有多少人啊？我们这个地球要有七十多亿，极乐世界无量无边，没有人能够计算得出来。每一天，每一个时辰，每一分钟，十方诸佛刹土里面往生到极乐世界有多少人？啊，这些人都是无比幸运的人。啊，为什么？他们一大半都是十方诸佛刹土里面的六道众生，阿弥陀佛慈悲到极处，建立极乐世界，戒引众生一生圆满成就无上菩提。啊，以什么文为对象？以现在受苦在极痛苦的六道里头的众生啊，所以他头一个是度六道众生，然后才是四圣法界啊，才是声闻缘觉菩萨这些人啊。这些人都说主要的是度六道轮回众生，六道轮回众太可怜了，太苦了啊，他们很不容易回头，必须要有最善巧的方法，最简单的方法
他能够接受，他能够在短时间当中成就。慈悲大基础啊，诸佛当中找一个这样慈悲的人找不到啊。我们遇到是多少多么幸运，啊，到达极乐世界之后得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加持，一切法门也很快就通达了啊，所以那么在极乐世界你也很快就能够修足佛慧啊。为什么？你跟阿弥陀佛一样能分无量无边身，我们今天没这个能力啊。无量无边身干什么？到一切诸佛刹土，有无量无边诸佛刹土，无量无边诸佛如来，到那边去供养，供养是修福；到那边去闻法，闻法是修慧，佛慧双修。啊，所以很短的时间，你佛慧就圆满了，你佛慧就具足了。佛慧圆满具足，就是成无上真等真觉。啊，成无上正等正觉之后到哪里去呢？那个时候完全了解了整个宇宙变法界虚空界原来是一体，你就回归自信了。自信在净土法门里叫常寂光，换一句话说，你就回归到常寂光，回归到常寂光，身土境界都没有了，变成一片光明。啊，一切诸佛都是这一片光明，光光分不开了啊！你说我们现在这个房间里头十几盏灯通通打开了，光跟光互有，你说这个光是哪一个灯的光？分不开了啊！一体啊，这个叫做法身啊，法身就是常寂光，常寂光就是法身，梵语的名词叫毗卢遮那。毗卢遮那什么意思？遍一切处啊，遍一切时，遍一切处，那我们就知道了。十方三世，一切诸佛化身在哪里？就在我们现前，我们都在化身当中啊。我们没办法离开一切处啊，没办法离开一切时啊。一切处一切事就是常寂光，肯定一体，一体，一体的核心啊，我心充满了德行，万德万能，万德万能里面第一德是什么？外国宗教里面讲爱，佛教里面讲慈悲，这个时候是什么现象？爱心变法界，慈悲变时空，一切时一切处充满了慈悲，充满了爱。这个人是谁？这个人是化身佛。化身是一切法的本体，一切法从他而生，就是能大师幕后一句话说：“何其自信，能生万法。”就这个意思啊。这个爱是真爱，因为里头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啊，
不附带任何条件，爱一切众生就像爱护自己完全相同。啊，古人比喻的更贴切，啊，像爱眼睛一样，我们爱护自己的眼睛，啊，爱护一切众生要像爱护自己眼睛一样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